我们的大英博物馆大厅底部看到了呢，哎，一左一右两只神道像，这呢一般是中国古代啊达官贵人陵墓啊神道上引入用的，但是啊它有一个更好玩的名字叫翁仲。哎，有人说不是叫仲翁吗？对不起啊，千万别搞错了，仲翁是二大爷，翁仲是大力士。这翁仲啊据说啊是南方人啊，姓阮，当年呢秦始皇把他招来之后，因为力大无比，身高特别高，专门打匈奴的，后来去世了，秦始皇呢把他立在呢咸阳宫门口呢，哎，作为呢下人用的东西啊，所以呢名字以后呢就起名叫做翁仲了。而仲翁这个呢是乾隆年间啊有一位官员把翁仲啊写成了仲翁，所以呢乾隆还写诗呢笑话他，那我们看到的是翁仲，而绝对不是二大爷，现在知道了吧，以后要喊翁仲千万别喊仲翁，这是大力士和二大爷之间的区别，是不是奇怪的知识又增长了？会觉得